当员工骂老板。我的预约表打错了，本来是2个人要在同一间，就我打1个人而已。早上我来的时候，发现员工带错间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早上骂他你是北七呀、然后我刚刚下来预约表的时候，我发现我写错了，我只写到1个人，所以你有啥咪要搞我骂吗？我唔对，我你讲。我透早我不应该骂你北七，是我家己的问题，我办不对。老板在这里边为你道歉，你现在有一个机会可以骂我，你想要骂我吗？小查某，一透早就安尼碰碰叫，阿妈。你不是讲你讲无要搞我骂，小查某的这个意思。注意一下哦，注意一下哦。结果我唔知想到早上我还骂你，你是北七啊啦。小查某一透早呢，困无饱。